三峡熊空云森瀑布森林 SPA 之旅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星星。今天我们来到三峡来一趟森林 SPA， 可以搭乘807的台北客运到熊空候车亭下车。候车亭内还设置附近居民的信箱，好特别哦。下车沿着坡道的右侧是去满月园，左侧是前往云森瀑布。右前方一群人在排队做什么呢？原来是山上仅存的2间厕所，距离登山口还有2公里的路程，大车无法进入。我们先慢慢走，试足。两侧树林郁郁苍苍，平缓的水泥道路走起来很舒服。沿途小径可以下到中坑溪玩水。道路慢慢缩窄，开小车进来会车有点困难。走到这个岔路口，记得往右才是前往云森瀑布哦。往左侧上坡是去竹鹿山，这附近有几座小山相连，体力好的可以挑战看看。往云森瀑布的登山口启登，大约还有50分钟的路程。沿路大部分是平缓的碎石泥土路。你们猜前方这位手脚利落的大哥几岁呢？90岁，不要怀疑，民国26年生的，真的太夸张了。挺拔的身躯，嘹亮的声音，超乎常人的负重。90岁的爷爷送给我们几个字：要活就要动，多运动，少病痛。不停赞赏这片森林为他带来的美好。中间有几段角铁架设的小阶梯，碎石泥土落叶伴随的山路，踏起来很舒服。这棵倒塌的树干直接用树枝撑起，形成装置艺术。有水的地方就会有人聚集，跨越第一座小溪。路径开始出现一些大小石头，小心踩踏，避免滑倒哦。清新的空气，高浓度的负离子，是最棒的森林 SPA。 看到一个红色告示牌，山径危险已曾断来，危险路段禁止进入，也就是安全自行负责。接下来每一步格外小心。经过一座容纳1人宽度的小桥，下方有钢板固定，还算坚固，两侧有麻绳当护栏。这株倾斜的老树坚韧地撑起小径，跨越这片碎石区，在5分钟就可以抵达瀑布了。穿越这片草丛，云森瀑布终于到了。感谢这几片小桥，让我们可以平安地跨越湍急的河水溪流。大大小小的石头，澎湃的河水声，几座小桥仿佛是9曲桥，也有一番情趣。云森瀑布终于现身了，像双层清流的白色布幔。相信在雨水丰沛的季节，应该会更壮观。